好，大家早，来到戴老师说天气的时间了。在昨天啊，局部的午后阵雨，山区的部分明显，平地的部分偏少。昨天可就是一个非常炎热的天气，许多的地方高温都到了35度、36度的高温。今天礼拜天啊，那我们来看什么呢？先来看看昨天的雨量图咯。来，我们先注意啊，在昨天的整个降雨的状况，你可以看到非常明显的，最主要都是在山区的部分偏多，像在嘉义阿里山，在高屏的山区，北部地区有一阵午后雷阵雨在靠近台北东边的部分。不过下雨的时间的状况来说并不久，短暂的降雨状况到了傍晚以后，随着整个热力作用的减弱，雨的部分都停下来了。而在今天呢，我们台湾上空最重要还是受到了什么？太平洋高压的影响。来，我们先注意到高压在哪里啊？来，注意台湾在这个地方啊，台湾的东边这一大片晴朗的区块就是太平洋高压的位置。高气压的势力在昨天开始慢慢的往西的方向逐渐的伸展过来，我们的天气形态来说也就随着高压势力的往西伸展，山区有午后阵雨，平地部分随着偏南风的影响之下，温度状况都偏高。北边呢，封面云带，现在封面影响是日本跟长江流域，所以要前往日本或长江流域的朋友要特别注意哦。今天明天都是一样会有比较明显的降雨的趋势，在日本南部跟包含了长江以下中下游的部分会出现。那我们接着再来从这张云图看什么呢？我们来看一看南边的海面上面的一些热带扰动的发展哦。先来注意到在目前的话呢，有一个大的低压带在哪里呢？台湾在这里啊，再给大家看一下台湾。在南海这里是一个大的低压带，在菲律宾啊，这里是菲律宾吕宋岛的东南方海面上，这里也是低压。你有没有注意到最主要都低压都在哪？都在太平洋高压的南缘象限在移动。那目前来看的话，我们可以注意到在先讲南海这边，南海这里会有低压系统发展起来啊，在今天应该会是个热低压的可能性啊。那目前来看，也许是低压到热低压，逐渐的往海南岛方向移动，到了今天的晚上到明天就会逐渐的往越南的方向走。为什么走这条路线？因为最重要，太平洋高压的边缘已经到达我们台湾的附近，甚至接近到福建、广东沿海了。而另外呢，我们来注意哦，在这个关岛附近一直到菲律宾海这边也有一个大低压区，有些小的系统在发展哦。目前来看的话，我们从这个小系统的发展来看看它未来的趋势跟可能性的存在哦。那我们从这个全球的云图来看一下，可以注意到目前的话纬度来说还蛮低的。先来注意到台湾在哪里，台湾在这里。那在关岛到关岛西边海面上面一直到达了菲律宾的东边的菲律宾海这一段是个大低压带，未来这里也会有低压系统朝着菲律宾的岛屿区或吕宋岛方向移动。以目前来看，我们就要看到下周三周四啊，这个系统整个走向来说它会逐渐接近菲律宾，那会不会到台湾呢？以目前来看，因为高压势力的增强会到下周三，那到了下周四的时候高压势力才会减弱，所以呢这个系统在这边形成之后，它最有可能会通过菲律宾的岛屿区之后呢进入到南海的位置，以这样的趋势来说会明显比较偏大一些的。那我们从一周的分析图上来看一下，就可以注意到在今天的时候呢，低压系统在南海，大低压带还在这个菲律宾海这边，也就太平洋的位置。那我们可以注意哦，在未来的话呢，在今天的晚上低压系统开始往海南岛方向走，那礼拜一的时候呢低压系统进入到海南岛，礼拜二的时候看到高压都还是偏强，已经到日本了，整个封面带往北抬升咯。那到了周三的时候高压还是偏强哦，那这里南边有个小低压开始出现，到礼拜四的时候低压系统开始接近吕宋岛，接着呢整个低压通过吕宋岛而逐渐的往这个吕宋岛通过之后而进入到达南海的位置，所以我们就要看太平洋高压到下周三周四减弱速度慢的话，相对的对于我们来说的话呢，那个系统根本也不会有影响。所以我们从一个礼拜的预报上面就可以很明显看得到，在未来一个礼拜的预报上，这两天的午后阵雨都明显偏少。那什么时候会增多呢？差不多就要等到了周四周五以后，午后阵雨才会开始逐渐增多。而到了中部地区跟南部地区来说，都是属于晴朗炎热，山区的部分有些零星的午后雷阵雨出现。而南部地区的话呢，中午温度仍然是偏高，户外活动记得要多多的补充水分。而到了东半部地区呢，最主要在未来一个礼拜可以看到，当高压还是偏强的时候，未来一个礼拜我们仍然是属于一个晴朗而且是炎热的天气状况。所以要提醒大家，在今天户外活动记得防晒，中午天气热多喝水，山区有午后阵雨，下游溪水会容易有涨的现象，所以呢在下游溪水在下午游玩的时候要特别的注意。不过今天是一个炎热的天气哦，多多补充水分，小心别中暑了。祝福大家假期愉快。
大家都说我变漂亮了，其实是气色好，肌肤保湿做得好，气色自然漂亮。我选择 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因为它用国际芦荟协会认证高品质的库拉索芦荟，还有大量的粘多糖体，类似于玻尿酸，可以帮助锁住皮肤水分，让肌肤长时间保持水嫩，还运用 TTS 技术增强芦荟的生物活性，修护舒缓日晒后的各种不适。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帮助您随时拥有水润肌、好气色，呵护您，呵护全家人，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